唐诗三百首，秋词，刘禹锡。自古逢秋悲寂寥，我言秋日胜春朝。晴空一鹤排云上，便引诗情到碧霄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自古以来每逢秋天，人们都会悲叹秋天的荒凉寂寞，我却认为秋天要胜过春天。万里晴空，一只仙鹤凌云飞去，就引发我的诗兴到了云霄。再读一遍，秋词，刘禹锡。自古逢秋悲寂寥，我言秋日胜春朝。晴空一鹤排云上，便引诗情到碧霄。